挖掘车报到，大马力吊车启动，整正号消防车出发。看，操控灵敏，双鹰搅拌车，比例仿真设计，模拟真实场景，进料、搅拌，自动出料，就像真车一样，还可以编程，自动操作，耶！双鹰重工更仿真、更智能，双鹰重工让我们成为最棒的工程师。操作台660度旋转，这真的是玩具吗？吊钩拉力强大。哇，云梯自由伸展，太逼真了！双鹰玩具不好玩才怪呢。